哎呀，你看爸爸还特有派头哈，咱们石康跟秘书似的。大老板说：“你帮我看看我这文件啊。”你穿衣服那些冷了，不冷的高高的，穿一下。哎呦，关心你了哇！还是挺心疼你的啊，但是目光还是不送的，就是不对视。对对对，人目中无人，心里有人，对不对？干嘛？哇，相处第一天就偷拍岳父打呼，危险行为请勿模仿。你给用。不要盖的。你背应该不会盖的。这是外公衣服，你拿外公衣服盖就行。哎，这个可以。但这一下距离就近了。一盖就近了。盖热。你冷你就穿一下嘛，我等下感冒了。你也要睡觉了吧？睡觉了，感觉困了。困到眼睛，看。狗也要睡了，因为真的很暖和，那个桌子，而且辛苦了一天了。得那么说，万事开头难，真的，我能感受到，的确是难度不小。再说还是没聊出啥，就真的已经很积极主动了。对。